要有好的治安，打击犯罪就得先有好的办公厅舍。台中丰原分局丰原派出所却只有26坪的空间，已经不敷现有原景使用。在市府及市议会的协助之下，编列了将近6600万元总经费，新建3层楼高、占地400坪的全新厅舍，预计在113年就可以完工启用。动土奠基开始。在市长卢秀燕的带领下，众人拿起金铲子，代表丰原派出所将拥有全新厅舍。动请动产，动土大吉。丰原派出所辖管11个里，2万多人，办公空间狭小，仅26坪，110年市府编列近4000万的经费，但受疫情以及物料上涨而流标，因而再追加1600万，总经费约6600万的丰原派出所新建工程，将扩建为近400坪的3层厅舍，预计113年完工。完工后将成为丰原当地的治安新地标。我们的人数呢？我们目前连交通分队。原警数有42人，所以说在原有的地方，我们使用的地方真的太狭窄。那新建以后呢，这个可以容纳到55个人，能够提供民众更加便利的报案然后我们为民服务各项警政工作的达成，有助于我们同仁的身心健康。重建后的宽敞空间，让警方能够舒适办公，有休息的环境。市长卢秀燕表示，他观察到警方重配备倾听社，因此他认为还有许多警察听社都有重新改建的必要，给警方同仁像家的感觉。一定要创造一个好的警察同仁服务的环境。我们调拨了400坪左右，是原来派出所的15倍以上。那另外一方面呢，很多的这个派出所或分局或者警察局，他们的环境非常的老旧，急需改建。经过重建后的丰原派出所外观不仅能够与市容融合不突兀，相信能够提升警方的办公效率，以及让警方有充分休息的环境。